现在好一点吗？滚？High esteem， 滚！你就被培养坏了，滚！有苦硬吃。因为你本事大死了，你自己录好了有本事。昨天啊，我们去看了一部戏啊，叫《抓娃娃》。兄弟，你胳膊腿不都在吗？这咋就把日子过成这样？来根雪茄吧，高息吧。你们看到的这个装修风格，是我们整个家族的一种选择，所以我不希望我们这个宁静而质朴的生活被这名字起得太过分了，你知道，光看抓娃娃，你以为是恐怖片，然后你一看英文名 Successor， 哎，你有一种你看应该看一看，你脑子里想到就是恐怖片，我脑子里想到就是那种抓娃娃的机器，我想这都能够拍一部片吗？还是喜剧啊？那你现在 get 到抓娃娃其实是指什么吗？就是娃娃从小抓起的，倒过来说。抓呀。对，抓就是抓学习，抓什么事业，抓他的心理建设等等等等。总之就是一种管束，是一种家长对孩子的管束。那你快点把 disclaimer 说一下吧，刚才就为这个事儿吵架了。反正我觉得大家谨慎观看啊，就我们难免会提到一些电影里相关的情节，但我们尽量少说吧，好吧？好 ，OK， 好，自己选择，谨慎观看。大脚。阿姨打扫房间。以后这细节都注意啊，不露馅。爸爸，看书有什么用啊？多读书啊，能改变一个人的命运。那你说咱家人都这么爱看书，咋还能那么穷呢？这个在中国大卖是吧？30亿，30亿，对，而且这个事情非常抓马，因为就是好跟不好两边泾渭分明。从艺术上来说确实不怎么样，但是它所反映的问题，还有它激起大家这种关于教育这么样的话题，在中国电影审查现在这么严厉的情况下，夹缝中还能找出这么一朵漂亮的花，让大家来欣赏，已经是很不容易了。不过你觉得很多大马的观众并没有 get 到一些真正的笑点，是吧？对啊。怎么讲？你看昨天你不是快结束的时候，你朝我一看，我那不是哭得泪流满面吗？哭成了泪人了。然后这个也就算了，我相信绝大部分人不会有我这样的体验。然后第二个你也被抓过，对。然后第二个就是发现说，我们两个笑的，还有我们3个人笑的，就是属于那个哈哈哈哈笑出猪叫，然后我笑不停的时候，我发现我们大部分的旁边的一些观众都是一片寂静。对，它整体是笑声连篇的。那么只是说，大家笑的时候，我们也在笑；大家不笑的时候，我们还在笑。哈哈哈在那边笑，就是我觉得我仔细回忆了一下，这里面有一些我们传统的所谓的地域方言的这种幽默梗，那个东北方言对吧？一些特定的词汇，还有一些什么谐音梗啊之类的。另外就是我们其实带入到它里面所创设的一个剧情里面，我们明白，我们经历过那样的时代，然后经历过那样的教育体制，经历过这样的大众心态望子成龙、望女成凤的心态，我们都能 get 到里面的酸涩，对吧 ？OK， 那我们快来讲一下，电影主要是讲一个富翁，他呢为了让孩子未来可以成功继承他的家业，刻意的营造了一整套像楚门的世界一样完全吃苦的环境，去培养他的教育、生活起居、心理状态等等，想把他培养最终目标到最好的叫清北大学，未来就能够去继承他的家业了，就是这么一个中间发生各种反差搞笑的故事嘛。我要补充一个前面一个定语，就是说这个富翁他是一个从小就是吃苦长大，所谓穷人孩子早当家，靠着自己扶持家庭一步步走过来的一个典型，所以他希望给孩子去模拟他当年吃苦的环境，然后造出第二个他，再创辉煌这就回到我的问题了。就如果我们回到电影场景中，你是那个富翁，你想象一下，它的合理性在哪里？为什么他希望要以一个吃苦的方式来培养自己的这个孩子呢？他完全是拥有极好的条件嘛，豪车、豪宅，用不完的钱，对吧？他可以雇几十个人的团队，给小孩10年的保驾护航。为什么呢？他为什么想要这样做？我觉得吧，就是这个直觉上来说的话，我们中国人所谓的那一套，有个叫富不过3代的一个惶恐，
他心里面因为他的第一个大儿子所谓的就富养的情况下是长歪了，对吧？大字不识几个，什么东西都是没有办法去扶得上墙的刘阿斗，所以这个小儿子成为了他要重新改变教养路径的这样一个试验品，对吧？所以一定要叫富过3代的这样一个想法。第二个呢，我觉得他有产生了一个逻辑错误，就是说他认为自己是这样出来的，所以我的孩子只要放到我自己曾经的模式下，他也必然能够成功，但是他忽略了其他的一些因素。我觉得你这个讲的特别好啊！你还用他第一个大孩子没有被培养成功，做了一个反衬，让他的选择好像变得更加合理。对，我也觉得电影中主要讲的就它是一种心理学上的路径依赖。他觉得我过去是这么成功的，那我再走这条路也可以真正的让小孩成功。而且呢，这里面我觉得还存在一个他自己的自恋心态。他认为我是这样成功的，哎，我的这个成功者的话，你反正要以我为蓝本。他有一种绝对的自恋，所以相当于我们推进到下一个问题，就是你是不认可他的这种教养方法。对，这种教养方法过去在中国普遍吗？反正我是就是这样出来的嘛。对，你也说过，你家其实在有一定经济条件的情况下啊，不给你喝饮料啊，不给你各种什么好的衣服穿啊，对，刻意也制造算是小小的有苦硬吃嘛。对，他里面我家跟他们家情况很相似的一点是，刻意制造出一个我们家条件不怎么样，然后非常拮据的这个形象，这是一种欺骗。我完全能够理解这里面主人公他长大之后拆穿了这一切之后感到了巨大的背叛感。这一点是相同的。你觉得这样的富翁这种培养方式你认同吗？我还真的是不能够认同。就我这里看这里面最大的一个感想就是，这爹妈的这些他们应该教养孩子、养育孩子的这个法定义务啊，他们是如此轻而易举的去以这个穷人的孩子早当家，他们没有去做他们该做的事情。他们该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对啊，你看电影里面的，我必须要剧透了啊！这里面情节就是小孩子早上5点钟起来砍柴，然后熬中药去买菜，然后爹妈睡到日上3竿。哎 ，come on， 这个是有问题了吧？对吧？对，这个是非常典型的一个10岁的小男孩，然后他去承担了一个抚养的这个义务。第二个就是，他爸妈逃避的这样一个非常典型的特征，就是小孩上课要5公里，一个12岁的小孩要跑在马路上面跑5公里跑到学校。那有没有想，这个法定上面监护人啊，父母对孩子的安全是第一责任人啊，他有义务要去把孩子安全的送去上学。他爹妈在睡懒觉，这个不就是一个典型的问题吗？对，我也不太认同他们的这种教养的方法。对啊，我有2个理由啊。第一个理由是我在 Wilson 很小的时候，其实我还挺自豪的，我就 get 到这个道理啊。他很小的时候，他不是不愿意把自己的玩具分享给其他人，对，也不愿意看到别人的时候就很快就去叫，哎，你好啊，叔叔好，阿姨好，这样像我们传统认为的叫懂礼貌的小孩嘛。对啊，所以我们就去看书，书里面说小孩子他先要拥有这些玩具，他先要拥有才会分享，他有足够的安全感去拥有。对，分享的前提是反而是拥有，是占有，是，然后再往外去分，就你讲的安全感这个字。对，所以我们到现在，你看他看到有些人感到很畏惧，他自己躲到房间里去，我们都是任由他的，我们可以去跟这个别人去解释，然后尝试着就把他叫出来，他要是不愿意就算了。所以我觉得说，我理解的一个道理就是，你必须要尊重他自己的原生的一个个性，让他感到充分的安全感，而不要去刻意给他一些不属于他的。因为对，而且我们2个应该是，首先把自己带入吧。我们2个也是从小那种，很少有东西可以是自己所有支配的这种，所以很能够理解他这种，就是我还刚刚拿到1分钟，突然之间我们的上一辈当时照管他们就跟他说你要去分给别人，其实我们很能够理解这种。我还没有一个占有的这样的一个满足感的情况下，就要立刻去分出去的不安全感，对吗？对，因为没有人是内向性格，我觉得没有人是本能是爱吃苦的，对啊。所以你碰到把你强行剥夺啦，让你去做很多体力上的东西啊，当然会有梅花香自苦寒来啊，各种好处，宝剑锋从磨砺出，但是更多的你会受到更大的心理伤害。对，这种心理伤害是会被反映出来的嘛？对，你就会忽略自己内心的感受，然后纯粹是出于恐惧也好，出于顺从也好，就是去 surrender 自己的立场，去迎合他人的需求。
就是变成一个很少顾及自己，然后会贬低自己需求的自我需求的这样一个性格。对，当然就是说像他父亲这样有可能会成功，但我们也不可知这样的所谓的成功人士，他有没有什么样的心理问题，他是否是一个人格健全的人，他是否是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嘛？对，这个我们也不知道。就像你讲的，有很多贪官，他就是以前小时候生活条件很苦，但他等他长大，他拥有了权利，拥有了金钱以后，一下迷失了，他走向了另一面，他没有变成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是，对吧？并且而且就是紧接着我刚刚说的父母照管义务的疏漏啊，其实前一阵子在中国也发生了悲剧嘛，就是一个所谓的狼爸，他就是要给孩子训练体能，把一个10岁出头的孩子让他去骑行30几公里，而且是在机动车就是汽车开的这个公路上面，而且又是逆向行驶，非常窄。结果这个孩子一开始骑了之后就觉得很累，说爸爸你骑太快了，1小时35公里的时速啊。然后他爸爸觉得说孩子缺乏拼搏精神，就自顾自的往前骑得很快，最后孩子可能是体力不支，然后再加上这个车道很拥挤，直接就被撞死了。就非常可怕的这个悲剧。大家想一想，法律上都规定说孩子12岁是不能够上路骑车的，这个孩子才10岁出头啊。所以你看看这是个悲剧啊。是的，是的。那我觉得小孩才会生发出更多恶性的一些情绪和性格的形成。在这样吃苦的条件下，你比如说很多小孩就因为从小吃苦，他可能对物质很占有，他可能会变得报复心极强，他可能心里就是说人家讲叫人格失调啊，什么官能失调啊，觉得更有可能会生发出来。你看我以前团队里面或者我们公司我所见过的那些性格非常非常好的人，什么叫性格非常好啊？就除了他什么都很 nice， 都会答应你，他都笑嘻嘻的，他甚至看到一些别人看起来要抱怨的一些不公一些不好的一些新闻，他都能够非常乐观正向的去看待它，而且丝毫感觉对自己没有影响，自己会想到一个好的办法。这样的人，我去问他小时候父母怎样，他都是父母很有爱的，关系很好的家庭关系，然后对他到现在还是大家黏在一起，是关系很好。所以你更多的是他们是这样成长起来的。就是说，应了那句话嘛，就是说幸福的童年治愈一生，然后不幸福的童年要用一生去治愈嘛。对的，我听完你说的就是这个感想。我觉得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其实电影中它也有反映出来的，它会揭露出一种成年人的虚伪。就虽然你怀着一个好意，但是你没有一片真心。什么怎么说？他没有诚信嘛，就是你会教会小孩说你要以诚相待啊，什么不诚信的人不可交啊，但你自己是用一种欺骗的方式，对吧？来教会他你所认为的良善的目的。其实我觉得这个也会给小孩造成价值观的扭曲。对，这是巨大的一个冲击嘛。他会觉得一开始会在这个欺骗当中，他可能觉得哎呀我挺过来了。接下来他发现完全这是一个虚假的时候，他会真的是巨大的背叛感。我就想到当年这种巨大的背叛感，我完全能够感同身受，对吧？就是你不知道，你爹妈都在骗你的情况下，你还有谁可以相信？对，就我为什么要相信别人？那这世界上只有靠我自己，真的确实。然后我最近正好看了一些这个心理学上面的一个词汇，就是像这种穷人的孩子早当家，或者说在极端苦难的情况下去磨砺孩子去成长的话，这个叫 parentified， 就是孩童的父母化。他承担了父母的这些照看的职责之后，他会产生这样一个巨大的所谓的，就是说讨好型人格。然后为了追求说对反正总之就是一个非常会带来深远影响的陪伴成人一生的这样一个，我觉得就是说很简单的事情，就是你要给他一个真实的环境，让他自己去体验嘛。对，比如说回到电影的场景，那一个富裕家庭生活的小孩，他就不能正常的生长了吗？他就不能学会这些精神了吗？其实我觉得在现实生活中更有可能这些孩子会长得更好，他会更好的去理解怎样处理一些事情，他有更好的一个物质基础，然后家长也会教会他那些所需要的东西，应该也是大有可能的嘛。你说到这个，我突然之间觉得说，我好像明白了这里面电影让我不舒适的一个点。包括我结合我自己的生活，就是你发现吗？这里面其实父母的陪伴是没有什么高质量的陪伴。我们所说的高质量的陪伴，应该是跟他进行语言上的交流、思想上的这个交流，甚至是父母的生活应该跟孩子去沟通。但是我们在电影里面看到，包括我小时候，我爸妈是长期缺乏跟我们进行这个正确的这个交流，
他只是告诉你说，哎，你要这样去做。然后很多事情我都是一个人独自去面对的。那个时候我不知道他们在干什么，对啊，比如说我爸妈说叫我说要这个读书一定要好，然后一定要拉着我去弹钢琴，就是我一个人可能是需要7、8个小时坐在那里学习，然后我妈在旁边拿了一个藤条在旁边就监视我在干什么，可是没有任何他们说鼓励我，或者说像我们最近观察到一个朋友，他为了激励自己的孩子学日语，他也跟着一起学，他没有这样的所谓的高质量的陪伴，这个是缺失的。是啊，我也感觉这是有个问题，就他们展现出来的问题，一方面你如果有个好的目的，但是你给他一个假的一个过程，这是否好？这是一个哲学问题，就是说小孩子是否自己应当拥有一种自主的自觉意识，这个自我意识，让他自己去体会，自己去成长。他自觉意识的，我觉得父母的职责是应该在这个过程当中给予指导，或者说至少有共情的部分，而不是讲说我创设了这个环境，我让你孩子一个人去探索，然后我在旁边什么事都不做，袖手旁观，我只为了要推你一把，这个样子我觉得是不对的呀。我其实小时候家里是真的是条件不是很好，那很多可以理解，但没有他这么苦了。但是我可以理解一个什么东西呢？就当你很不好的时候啊，就你的心态是很自卑的，甚至你一辈子都会很长时间活在一种自卑当中，觉得你自己不如别人，而不如别人的一个结果。我记得我小时候有人跟我讲，就是说你不要觉得什么穷人家孩子早当家。我很小的时候就有人跟我讲另外一句话，他说叫人穷志短。就说你可能生活条件不太好，你有可能反而你的志向和你能够 reach 的高度是不够的。我花了很长时间去 overcome 这种心态，但是我现在发现其实跟经济环境并不是100%相关的。那家庭条件如果不是很好，那就像你刚讲的，我如果可以给到他高质量的陪伴，我可以给予他正确的价值观，也是给孩子真正的最好的礼物。那你家庭条件很好，如果做不到这一点，也会培养出没有对社会啊、对家庭、对自己都没有用的孩子，也有可能会是这样的。真正的关键并不在经济条件。对啊，我想到我小时候爸妈给我装穷嘛，那就导致我的后果是我们学校以前是只要周1穿校服，周4后面4天都可以不穿校服。但是我爸妈说我们家很穷，然后我们也没有钱给你买其他衣服穿，你就每天都要穿校服。当时我班级同学就嘲笑我嘛，因为我可能是唯一的1、2个，他们就会说你家好穷啊，你们穿来穿去就这个衣服，你们家穷的别的衣服都买不起嘛。然后我就回去跟爸妈去哭诉嘛，我说我有没有别的衣服可以穿一穿，我也想像同学一样，我想换衣服。我爸妈首先会说就是别人爸妈是很有钱的，我们就是没有钱，你想怎么样？还有就是你这是要艰苦朴素，你这是一种美德。你知道我当时的心理反馈就是说，我会觉得这种巨大不公平，为什么我就得到这样一个爸妈，为什么我们家就没有钱？我会怨恨爸妈，真的，我小时候会怨恨爸妈。对，我觉得会的，因为后来长大知道一切都是假的，我就更加不能够去原谅他们，为什么要欺骗我？因为你所经历的环境很像是电影中的环境嘛。虽然我给他一个假的东西，你比方说在跑步机上跑步，同样可以锻炼身体，但是他很难最终回答一个问题，就是你为什么要创造一个假的东西来欺骗我？其实我会怀疑我爸妈是不爱我，对，他还得面对这个问题。对，我爸妈是不爱我的，对的。那相反，如果你是为了小孩好，还说我不想让他吃苦，我拼命的，我们小的时候经常听到的就是那种叫溺爱嘛，这2个词，经常听到。你给小孩子就是一切都包办，一切家务帮他去做，一切他的功课甚至于恨不能都去帮他，也是一种假，也是类似的。对啊，当今还存在这种情况吗？你的现在还有像你小时候碰到，像电影中碰到这种去创造一个吃苦环境，还有吗？哇，这个我还，这个倒很难说。我现在跟朋友也失去联系了，但是我想说，我们至少上一代的人他们会这样去讲。有的时候，我看到比较多的我们朋友们，就稍微对孩子们稍微好一点，就是符合去满足他们的要求的时候，他们也会说，他们的爸妈就会讲说，你这样是在宠孩子啊，溺爱孩子啊什么的。对，我是觉得。当今可能让小孩子在生理上变得这么苦，这种苦大家已经很少再去给小孩子吃了。
但是在体力上面，在精力上面还是有的。啊，你比如说家长给小孩过度的作业，希望他能够用这个卷这个字，对吧？对，它变成一种常规的一个情况了。那不也是一样吗？对，我们听到朋友讲说，在上海，就是读我们孩子那个初中快要升初中1年级的，整个暑假都完全不出去玩，就是一直在提前学，每天要做几套卷子，学习的时间可能在8、9个小时，就像我们成人上班一样的这个节奏。2个月啊，人家暑假是完全没有轻松的时刻，想一想就头皮发麻。对啊，对啊，我觉得这个是类似的，就是你仍旧去营造一种吃苦的环境给他，然后让他知道。你这样去做，你才能够所谓的出息或者成绩变好。但是也不能去直面他那个时候去享受他的少年童年的一些快乐。对，你是剥夺了他快乐的权利。对，你这就让我想到了，我之前看了一本，就是诺贝尔经济学奖获得者他写的一本叫《贫穷的本质》，他这里面讲到说，其实穷人跟富人还有一个很大的模式上的不同，是关于这个享乐。因为穷人长期缺乏一些这个物质条件，所以他们一旦有了一些这个钱，他们会做什么事情呢？看电视，他们去买电视机，然后吃垃圾食品。因为他长期匮乏，所谓的人穷志短，就是他没有时间余力去想 lifelong 的 planning，他没有这样一个长期的规划，他所追求的就是短期的给他带来的愉悦快乐，这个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确实是存在你所说的人穷志短这个可能性啊。对，像我们上回也讲到一个吃苦的话题嘛，所以在下面有观众留言说，有些人说，哎呀，很多亚洲的家庭就是这样的。或者说他是受到儒教文化的影响嘛？为此我还去了解了一下，好像跟亚洲没有关系啊。我举一些反例，首先你知道在这个世界上啊，通常被评为最 kind、最乐善、最 kind、最这个友好的这个国家是什么吗？通常哪个国家会被这样评为？美国？不是，是菲律宾。菲律宾啊，我这想不在 kindness 啊，在什么排名里面啊，在 friendliness 啊，他们都是排名特别高，常常第一哦。有可能跟他们以前被殖民还有天主教的这些教化有关系，他们也生了很多小孩。那他们不也是亚洲国家吗？东南亚国家吗？为什么呢？原因是什么？就这个原因嘛，天主教啊，这个一些殖民的一些历史啊。然后他们得到的一些教化好像是有关系，所以我觉得跟亚洲肯定是没有关系的。还有在像泰国。他们还有一种文化，就是要教你快乐的，我忘了那个词了。但是你再看像韩国、日本、香港，对吧？香港地区啊，那包括说像新加坡，他们同样就是说教育上受到的压力也是很大的，成长环境中受到的压力相对也是比较大的。所以可能真的像有些人讲的，就是跟儒教文化是有关系的。所以我们会受到这种不能讲叫毒害啊，受到这个思想的影响嘛，认为你得先吃些苦，吃苦是成功的要素。是的，明白。就是你在不安全感当中为自己去找到安全感，而别人呢是创设安全感，在安全感满意的情况下，他又把自己的安全感去带给别人，这就是爱的储爱池理论嘛。就是这个人类似于孩子，他就像一个容器一样，他只有接受到很多爱，这个爱会满溢出来，这样他才能够去分享。就像我刚刚说的那个例子，分享的前提是自己感受到了占有的安全感，然后觉得自己有多余的事情可以去做给到别人，一样的道理啊。对，那我们再来比较一下，你说很多大马观众他们也没有 get 到一些笑点嘛？对，或者他也不觉得为什么不能认同这种育儿模式，孩子要这样吃苦。你是看了一篇文章，对吧？对，我看到这边是有一个观众给我们推荐的一个马来西亚的作家，他昨天也是看了这个电影，然后今天早上 po 文了这个脸书上面这样一条，他就是说马来西亚就是穷有穷养，富有富养，他不会去刻意制造说我在富裕的家庭之后，我给他去一个穷养，或者我一个穷的家庭给他追求所谓的富养，他就是所谓的天生天养嘛。我觉得这个和我不得不讲一讲，就是在中国的一个环境啊，我们不是为了黑而黑啊，我其实也不太想黑，但我们就讲一讲在中国的真实的一个状况是什么样子的。当他们这个环境，这个富翁从小是在中国生长和成功的嘛，他的小孩面临的也是一样的一个环境。这个社会环境中有2个特点，第一，整个社会，那么我给你提供的一个保障啊，可能还不够高，还有待加强也好啊，还不够这个发达啊也好，所以大家呢导致第2个问题，就是大家对成功有着非常非常高的期望，非常高而且非常矮化的一个期望。他会觉得只有在金钱上赚到足够的量，才有可能 cover 我一切的心理安全、物质安全的保障，我才能够把自己给顾得很好。
那么这个难度，如果说有个难度系数的话，因为你把目标设得这么窄这么高，难度系数是很高的，所以大家对小孩的要求也会提得很高。OK， 对我们大家，我回想我父母就是他对，将来你要很有钱啊，然后你要有钱，你要先要供养我啊，然后你自己还能过很好的生活，他的层次是这样子，他从来没有想过说，我把你培养成功，你内心富足，然后你是一个快乐的人，是我成功，我从来没有过这样的一个设定。是我更多的对这种方法是一种怜悯嘛，包括很多人会觉得啊，你小孩你为什么不去卷他？为什么不去让他做一些题目啊？为什么我们是希望把小孩培养成一个他自己想成为的，我们又从来没有想象到过的样子呢？是因为我在想，你在像金钱心理学讲的，你在金钱上未来达到所谓的成功，这样的比例一定是很少的。真正的富翁在人群当中，他的金钱很多的这样的人，他肯定是少部分人，1/1000、1/1000就很少。但是呢，你如果在心理上让自己感到我这一生没有白过，我过了富足快乐的一生，这样的人是可以很多的。这怎么是中国父母能够想见到呢？而且我觉得中国父母给我们规划的一条路径是永远不可能实现他们的要求。你想，他们要首先读书成绩好，反贼，你在黑中国父母啊！对，就是首先我们传统的想法，首先成绩好，然后考进名校，考进名校之后找个好工作，什么好工作？公务员，对吗？国企，然后接下来万般皆下品，其他都没有。但是你想，公务员还有国企人员，钱能够很多吗？如果是普通的打工仔，要钱很多，那只有2种可能，一个是家里上头有人给你安排好了一条光明的仕途，你到哪一个年纪可以达到哪个官，然后第二个就是走歪门邪道。只有这2种可能，但是大部分的人父母没有所谓的上面有人这一层关系，所以我们穷其一生完成了父母所谓进入名校毕业之后，大部分还是收入就是工薪阶层的这个，不可能实现父母的这样的一个要求啊，这是错的。对，这个很难啊，尤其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下，你要突破一个集体思维，一种传统思维，实际上是很难了。打工人能够成为富翁太少了，太少了。但是呢，就是说，像我们从中国出来，你就要多一层思维，你要告诉自己，我不能随波逐流，我应该要用另外一种方法给自己找到快乐，给孩子找到快乐。而且不单单是不能随波逐流，而且是要去反思之前我们映射在脑海当中的这些所谓的教育理念，要逐个去反思。你看，就是说很多大马人不懂 ，OK， 所以我们生活在大马，我会看到旁边的人他们怎样对待小孩。我虽然很 appreciate 我也觉得他们这样对孩子可真是太好了，但他可能不理解，在我们的环境中，我们先转换一种跟原先想法差异很大的思维，才能转到这个赛道来。但是我就会理解到 ，OK， 像查理芒格讲的，你想要幸福的唯一方法就是降低自己的预期。这个所以父母要很深的自我觉察，对，很难，然后要和自己杏仁核的原始冲动，你的这个 irrational brain 去做斗争 ，emotional brain 做斗争。对，你要获得世俗意义上的，像电影中这个父母他们所要求的成功来继承家业，是很难的。但只有降低预期是你可以做的。但你说降低了预期，你就不能让孩子获得真正的快乐吗？我觉得他电影中就缺乏一个步骤，就他有没有问过孩子，孩子，你什么东西让你感到是最快乐的？什么东西是你自己真正想要做的？像电影中就是，我们不需要把孩子当成宠物了，当成一个物件在养，他没有把它当成一个独立的人格，所有都是他预设孩子是一个空空的 container， 然后我要做的就是把他的这个 container 装满，装进去我想要装的。这就反映就说没苦硬吃的最重要的一个问题，就它会让孩子没有一种 inner drive。对，是孩子物品化。对，他没有这个 inner drive， 那么导致最后才会发生电影中讲的，他父母反而指责孩子说，好像我们操控人的人生，但是我们自己也被操控了。那是为什么？因为他制造出的这个怪物，最后也反噬了自己了。OK。我觉得是父母对孩子的想法就是像一个物品一样，我希望他将来能够像中彩票一样，然后把我这个鸡犬升天，我父母能够像他一样鸡犬升天，他是这样一个想法。我觉得这个是不对的。孩子是一个个体，他是一个人呐，他不是你去弥补自己没有实现梦想的这样一个替代品，也不是说要把你拯救出不快乐和困境当中的这样一个工具人啊。
OK， 你为何最后看的又泪流满面了？我看你咋回事呢？别人都是喜剧哈，在那边笑，你在那边哭是怎么回事啊？我就是觉得最后还是要让这个孩子强行的去回到了类似于像圆满家庭一样，然后给他妥协式的完成了他的一部分的梦想，但是他又无法挣脱童年这些苦难给他造成的阴影。你看最后他去捡瓶子的这个镜头，就是这一辈子他可能会跟着他，像一个阴影一样笼罩他。我觉得他很可怜。电影中的情景，我觉得最终很有可能是童话般的一个结尾啊！父母可以幡然醒悟，可以任由他去追逐自己的梦想嘛。但你现实生活中，父母已经10年如一日的下了这么大的力气去坚持自己的想法，而当小孩发现真相乍现，他要挣脱、要自由的时候，最大的可能是碰撞和破裂。对啊，他们之间的关系，而不会说变得融洽和走向。如果有这个能力的话，那为什么一开始不这样呢？我觉得这就讲得好听一点，就是孩子独立嘛，独立之后他的情感上也是独立的，他跟家庭的这种绑定，就像我现在这个样子，我可能觉得跟他们保持距离是能够让彼此都快乐的一种方式，但没有更好的一个很强烈的纽带，所以我也很羡慕那种就像宋姐跟她女儿这样的亲密关系。我做不到。现在教小孩还有机会。好，那就这样吧，谢谢大家。